好，说到军力，再来关心的是我们的国防部。昨天晚上突然宣布了有三名上将职务异动，人事令呢在这个月16号，也就是5天后就会生效，包括了现任陆军司令杨天孝上将调任总统府战略顾问，陆军司令呢将由副参谋总长李祥宙上校来调任，而副参谋总长的职缺呢则是由陆军副司令严德发中将调任，而且晋升为2级上将。其中呢今年5月才从宪兵司令调任副总长的李祥宙晋升上将呢才3个月，现在呢又在这波异动的名单当中调任为陆军司令，军中呢都形容他是现在的当红炸子鸡。